iPhone 15 Pro 系列涨定了，所以大家赶快去存钱哈。材料呢，它的外面的包皮，好，这样奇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首哥科科，我是首哥。今天是我们第3个礼拜介绍 iPhone 15新机的预测。这个礼拜我们只讲 iPhone 15跟 AirPods， 那它们到底有什么更新？我们来看看吧。第一个，我们先来看一下 iPhone 15的定价。根据 Bloomberg 的 Mark Gurman、Digitimes 还有 Jeff Poole 这3个消息来源 ，iPhone 15 Pro 系列的价格应该是涨定了啦哈。iPhone 15 Pro 目前的价格预计是1099到1199美元。那 iPhone 15 Pro Max 则是1199到1299美元，那两个的涨幅大概是100块到200块美金。这3个来源基本上他们都已经算是相当权威，而且方向是一致的，所以我们可以抵定 iPhone 15 Pro 系列今年涨定了，所以大家赶快去存钱啊！接下来是 iPhone 15的颜色，15和15 Plus 预计会有黑色、白色、黄色、蓝色，还有一个橙色，但是目前橙色的颜色可能还有比较多种选择，有的人说是珊瑚色，不过这个到时候我们最后再来看看。那15 Pro 系列则会推出金色、银色、深蓝色跟酒红色，其中酒红色如果真的有推出的话，那跟以往是比较特别，因为通常 Pro 系列在第一阶段都不会推出这么这么亮或是这么特别的颜色，我们可以再期待一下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谣言跟传言最多的 iPhone 15传输线。最近又有一个传闻说，线材会从原本的1公尺延长到1.5公尺，而且材料呢，它的外面的包皮，好，这样奇怪。而且这个外层的包覆材料会从原本的白色可回收材料调整为编织线。不过这个首哥认为不可能哈，因为第一个不环保，因为编织线它是属于尼龙材质，那它在回收性上是没有原本的白色的这个可回收的材料好。而且如果你们有看到照片的话，可以看一下那个照片的颜色线体的颜色跟线头颜色是不一致的。首哥把照片放在旁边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就是你在夜市可以买到的那种30块、60块那种传输线一样。质感非常不好啦，所以基于以上这几个原因，首哥认为这个传闻成真的可能性真的太低了。那再来讲到传输加密的部分，在上一集其实首哥就已经讲过，首哥认为传输加密这件事情并不会在 iPhone 15上面发生。那目前看到的消息也是说，在 USB-C 的传输元件上，目前是没有看到有加密晶片的功能出现。所以表示可能不会需要 MFI 才能用。至于之前提到那些说什么线材可能还要做 MFI 这件事情，看起来大家是可以放心了因为根据首哥之前的推论，还有目前看到的消息来说，苹果不大有机会在 USB 的传输线上做 MFI 的限制，所以放心。最后有一个坏消息。根据 95Mac 的资讯，因为 Sony 延迟了潜望镜头感光元件的出货，所以 iPhone 15 Pro Max 可能会晚几个礼拜出货。那目前推测可能要到10月才会出货，不过是不是全部都会出货，还是有少量的货会先出，这个我们目前都不得而知，因为配货的资讯目前真的不会有供应链泄露这种配货的资讯。或许有可能在上市的那一周有少量的现货可以买，不过目前这个消息还不得而知，我们就等看看正式的消息。接着来看一下充电速度的部分，目前有一个传闻说 iPhone 15 Pro 系列的充电速度会从 iPhone 14目前 Pro 的27瓦提高到35瓦。那其实这也不无可能了，因为目前 Apple 已经有35瓦的充电器在销售。另外，在 iPhone 15的部分，充电功率也一样维持20瓦左右。再来讲一下传输速度的部分，上次我们有提到 3LD3 这个晶片，那现在有一个消息又说 3LD3 可能是提供 Thunderbolt 4跟 USB 4.0 传输规格的资源。如果这个消息成真的话，那 iPhone 15 Pro 的传输速度可以达到每秒40 Gigabit， 非常非常快。
那 iPhone 15的话，目前的消息仍然是 USB 2.0。首哥还是相信这2个系列的手机规格应该不至于差那么大，因为毕竟 USB 2.0，哇，那真的是已经是上古时代的产物。那如果说 Apple 一直要用这个规格的话，那我觉得真的有点对不起大家了哈，花这么多钱买一只手机，结果现在还停留在 USB 2.0。接着我们来讲 AirPods 耳机，这边先说今年不会出新耳机，所以如果要期待新耳机的话，再忍一下哈，因为今年预计只会推出 AirPods Pro 2，一样是 AirPods Pro 2，它的 USB-C 版本，所以基本上不会有新耳机。那秋季的话，大家可以期待哈，秋季预计它会推出一个新的版本的更新，那有5个功能，这5个功能首哥在之前的影片有介绍过，所以可以去看一下首哥在那一集影片的说明。好，那这几个功能分别是自适应音讯、对话感知、静音或取消静音、个性化音量以及自动切换不同的苹果设备这几个功能。AirPods 的话，目前有几个消息啦。第一个是来自分析师郭明奇的消息哈，他有透露说，苹果即将在2024或2025年推出一款售价大概$99平价版的 AirPods， 那可能名字是 AirPods Lite 或者是 AirPods SE 都有可能。那在2024或2025年推出 AirPods 第4代也预计是在2024年推出，那时间点可能会在 AirPods Lite或者是 AirPods Max 2之后才推出。接下来是有关 AirPods Max 2的消息。那如果是按照时程来看的话，应该是今年要推出。不过目前来说，今年没有这计划，所以最快应该也要等到2024以后才会有消息。再来是 AirPods Pro 3的话，就更晚一点了，预计2025年才会推出。再来是有关 AirPods 内建一些健康或者是这个生理感测器的传闻，其实这一阵子一直都有人在说这件事情，不过这边首哥就来做一个预测。首先，目前我们有听到很多的传闻说，AirPods Pro 可以透过耳机和 PPG 感测器去监测心率和耳朵皮肤的血流这些状况。首先，这边首哥要先跟大家说，因为 AirPods 耳机的电池容量是很小的，它比 Apple Watch 的电池容量还小，所以比较不可能去配置那些需要高耗电的主动性感测器。什么叫主动性感测器？就像是你比如说 Apple Watch 它有一些雷射或者是绿光，或者是它需要一些电流去辅助侦测的，这种叫做主动型的感测器。那这些感测器基本上它都是属于高耗电的，所以我觉得在耳机上它不大会去配置这些东西。但是什么东西有可能？温度计，因为温度计它本身是属于被动型的，它只要你靠在耳朵里面，它就可以持续的感测，而且它其实并不需要发光，所以相对来说，温度计尤其是在耳温的部分，这个可能性是比较高的。但是其他人说什么心电图啊、肤电感应啊，或者是做这种血氧量摄氧量 VO2 Max 的这种感测器，基本上首哥认为是不大可能内建在AirPods Pro 里面的，就算它电池有在升级，其实这个容量都不够。以上就是这一个礼拜对 Apple 在9月发表会的一些预测讯息的整理。那距离发表会只剩下3周的时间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讯息已经逐步收敛，那各种消息来源也越来越一致了。虽然说有一些，比如说线材的部分，它的这个谣言还是很多了哈。不过，其实，在首哥这样子做完一些整理跟分析之后，我认为有一些消息比较偏向人家在市场上去制造一些买气啦，但实际上有一些消息就不像苹果它往年的惯例，所以基本上我们可以完全忽略它。好，那在往后的几周，首哥一样每个礼拜会出1到2支的影片来跟大家分享目前 Apple 9月发表会的这些新讯息，请记得一定要帮首哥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然后小铃铛开起来，才会收到最新的通知。那我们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边，拜。